我的猫咪太可爱了，但就是最大的烦恼，估计就是掉毛了。不仅身上有毛，屋里也到处是。哎，空间小的租房党不仅多毛，还有猫砂盆的味。多亏了入手了家超宠物空气净化器，简直太香了。专门为养宠人设计的净化器，价格也实惠，360度全方位吸毛，空气中的猫毛和地面上的毛都能给你吸进去。而且滤芯是新升级的4层结构，第一层是3维静电网，可牢牢锁吸住猫毛。看我就用了3天，上面就有这么多猫毛。最里面一层是特有的叶壳颗粒活性炭，足足添加了80克，放在猫砂盆旁边，轻松去除宠物异味。手机 app 操纵，我都是一键铲屎模式，10分钟就够了，快速净化空气。用了它以后，吸猫简直不要太爽，只能说养宠人早用早享受。